刚才又是一阵咳嗽好像天空当中抖下来什么东西啊，好像我看到天上抖下来什么东西，这个抖下来的东西不知道是飞机上抖下来的呢，还是飞碟上抖下来的，抖下来的东西在空气当中飘，仔细一看是飞机上你看飞机上动不动人家说飞机出故障了要迫降，迫降之前要把那个燃料要把它消耗掉，或者把它放掉把它放掉放的时候就那个叫生燃料。为什么叫生燃料呢？这个生燃料，这个词怎么讲？我想想怎么来解释清楚？生燃料我现在没办法解释这个事，我只能说一件事情曾经呢，我去了台湾，在台北的时候就看到了好多那个摩托车大街上过去然后我就看到那个闻到那个满街上都是那个生油味那个汽油味就是没有燃烧的那种汽油味后来第二天才开始我皮肤就被那个就空气当中弥漫的那个汽油味皮肤熏坏了，脸上的这露在外面的熏坏了就很明确的这个太明确了，可能是我是人比较敏感嘛感觉太明确了。然后就在那边嘛，因为也住在那个地方嘛，在台北嘛，所以我一天天皮肤都坏掉了那个感觉上脸上就是被那个没有充分燃烧的那个汽油，摩托车里喷出来的汽油把我脸上手上的皮肤就搞坏了后来我去了大概1个星期，不是10天，反正1个星期到10天，然后就离开了那个台北，回到深圳以后就好了就是同样的，而且飞机上抖下来那种燃料抖下来那种燃料就没有燃烧或者燃烧不充分的燃料，然后进入大气里边了进入大气里边，然后我们吸到这些燃料以后就刺激性的就咳嗽刚才那个就是提醒那个信息，刺激性的咳嗽看着那个咳嗽的原因很多，所以呢突然一下子就咳起来好好的，突然一下子咳起来好，那我就知道是那个飞机上放下的没有燃烧掉的那些燃油引起的对呼吸道的刺激好，知道了好，再见再见